Hello, everybody！我来，我来干嘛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圈圈。OK， 我今天就是要很简单，我要骂哪些人？就是看电影同时的人。你们都知道现在复仇者联盟三无限之战正在非常的热映啊啊，十年磨一剑啊，所有的电影的铺陈就是为了等这天啊。所以呢，以下我就是要骂这些人。首先，看电影不做功课你就给我删了。其实呢，漫威很多电影就是从以前铺陈下来，就是在等无限之战这一刻。 OK， 我知道很多人可能你没有看过前面的彩蛋，但也是可以看。 But 可不可以不要在看电影的时候就一直狂问你旁边那个人，做你东西南北的人都可以听得一清二楚你在讲话啊。你不是在讨论剧情，你就是在问跟 X X 是什么关系，为什么 X X 被拿去当做交换那为什么最后他弹指了之后死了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那我现在问你，为什么你不先做功课，然后再看电影，或者是你先闭嘴，然后把电影看完再做功课？嗨，我二刷，我是江苏的，邀请各位朋友，就是你们知道的，看电影就是即便不做功课，但是做好你当下该给大家的尊重。神经病。OK， 第二个就是你不要随便爆雷。我看完无限之战的人哦，一出来就噼里啪啦的大讲、啊、你知道还没看的人就在旁边排队，哇，我都把剧情听完了，我还看屁哦。同学，我要去票。我真的觉得这个也是防不胜防了，你就只能自己买一些超级大耳塞，然后当别人有人在讨论到就把它盖起来，你就听不到啊。然后 FB 假如说你要发表一些感想，同时一定要顾虑到还没看的人的心情，所以在上面记得说有爆雷没爆雷，这个一定要标注清楚。像很多 YouTuber 他们都讲得很清楚，我今天要介绍这部影片就是无剧透，不然就是有剧透。 OK 吗？这么简单的事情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什么了？第三个，就叫人家不要爆雷，自己又爱问。Hello， 你就是不想要知道剧情，那你干嘛一直问人家？如果你就用一种委婉的方式说出来，莫名其妙哎。如果你真的那么不想知道剧情的话，你不会自己买票进电影院哦。哈，最后一个，我是觉得，我相信有很多人看完了，在脸书上发表一些你的感想，但是很多人都已经写得很清楚了，上面就写有剧透为爆雷，你都已经知道有剧透有爆雷了，小姐先生们，你们还给我点进去，然后点进去之后就要骂那个人，说莫名其妙乱爆雷，然后就把那个人删好友，哎，我不懂哎，难道你看 YouTuber 的一些影评都已经说剧透了，你还要点进去看吗？看电影真的是会发生很多很多有的没的事情。其实大家都希望在电影院可以看到一个很好的观赏品质，很好的观赏体验。好啦，那基本上我今天的影片呢，其实除了靠北别人以外，我也是希望大家就是不要剧透。So， 还没看的人赶快去看，不要浪费时间。想二刷、三刷、五刷、六刷、七刷的你就找我，然后到四刷的时候你就可以请我看，你没钱了。谢谢大家看这部影片，我是 Champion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呢，请用力帮我分享出去，然后记得到我 YouTube 按上订阅，然后按下旁边的铃铛，它就会叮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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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告诉你说，哎，这个人又发影片了。然后也可以追踪我的 IG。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。